Hello， 大家好，我是不老眼子不讲故事不管套路的二手车阿超。今天我们来到东西湖某个小区来看一台专门玩泥巴跑工地的一台非常实用的一台车，就是我旁边这台长城。现在把车顶起来了，大家看看，真的看不出这是台什么车，但是从这个车的发动机上面标啊，可以看到这是个长城 H5啊，2.0的一个自然吸气的发动机，个一手车。这个大灯是改过是吧？改这个透镜灯。为了越野改。 为了越野改的，你老公喜欢玩泥巴是吧？是啊，他现在开个巡洋舰的。巡洋舰玩泥巴这有点浪费吧？太大了。长得大了。我家里面还有奔驰，还有巡洋舰，这个车就闲置了是吧？这是他14年8月份上牌的，还是台一手车，表显是个十、百、千、万、10万，这才31万公里啊！我不知道啊，跑这么多啊？你跑哪里了？ 1年5万，我怎么现在跑小车的？平时谁在开啊？这个车？我开。你1年跑5万公里？经常跑10年。经常跑高速是吧？那油耗怎么样？油耗好低啊。哦，这是柴油版的对吧？哦，对，这要是汽油版的话，估计跑不起啊。100块钱跑新州往起2万。我刚才忘问了，这是个什么装置啊？这个？就是越野，它就是拖车的。我知道了，这个是拖车钩嘛。 这个是个干嘛的？这个我也不知道，他是拉后面那个东西吧，花1、2万改的。我老公我不懂，哎，你不会开，我会开。啊，这怎么开？然后可好了。哦。就流浪狗，这个有狗睡的板子。您还救助流浪狗了？我上面都是狗粮啊、饭啊。哦，你还是蛮有爱心的啊。 你看韩红摔了6米，结果没事。做善事的人，他命就好一点，是吧？这个女车主也是个心地非常善良的一位，是吧 ？Nice。就是公里数太大了，现在这个车30万公里啊！你现在是个什么想法？卖多少钱？卖个2万8。2万8。车况怎么样？这款还行，12万块钱，这个还有发动机还可以。加油啊，没有烟渣，没有废气啊。 我经常按时保养啊。这个车有点欺主，您知道吧？就是说，正常的市区代步的，买这个车的人不会买。平常用2驱上，那个市区是关键的时候用啊，平常的话不会用它。就是买这个车的人，要不和您一样就跑工地，要不呢就是喜欢玩泥巴，因为它是个柴油，又是个市区，又是个手动，这种是蛮好的，但是蛮欺主的。 再一个就是公里数实在太高了，这个不好说，没有大事故是吧？没什么大事故，就单车喷漆。单车喷漆，那边还要重新再补个漆是吧？基本上拿过来又要再喷漆了。这里划了一下，要重新做油漆。现在小区别人倒车倒上来的。您的保险是刚买是吧？过几天到期。啊，保险还没有续啊。我们看看车里面的，一股那种狗粮的味道。啊，真香！内饰真的还不像是一个30万公里的车。 它的磨损程度感觉还好啊，有一定的调表空间，但是啊，我会都说清楚的，调表只是为了销售的时候数据好看一点。它这个市区是在这里啊，有一个2驱，有一个实时四驱和一个分时四驱的6速的前进档。给大家提个醒啊，这个有些车的倒档它是这样提着的，然后再往上面挂，你这样直接推的话是1档啊，非要提一下才能是倒档。这个车真的非常欺主，车主要的不算特别高，好歹是个14年的四驱车嘛。 看看这个车今天能不能够顺利拿来。这位大姐呢，卖车之前呢，还给车拍个照啊，留念一下。可能开了30多万公里了，也是非常有感情的啊。今天收车呢还是蛮顺利的，宋师傅呢和这位车主把价钱沟通好了，顺利的拿来了，是一个14年市区版本的柴油的 H5啊。这个车拿回去跑工地，玩泥巴呢也是蛮不错的，但是呢非常欺主，可能大部分的老百姓不会选择这款车，少部分的人呢还是对这个车有一定的需求的。好了，今天的收车视频就到这里，喜欢我视频的记得132年，我们下次再见，拜你个拜。